连到大明朝，有时不是不用的需要二典当，干将朝郎中国太子里为王。一直来将老臣便来听，多尔强陈南学朝连破列国，老将陈南学把马原大战昆阳，陈南学与其攻霸占来强，陈南学到我镇报家不良，陈年来南霸将常常陈年迈难妈妈四将，陈年迈听不听进步甚强，陈年迈见昏花观不见真，头强老臣连马保国还有兵不是个老徐皇兄年纪大，难把国丈转面来叫一声兵部侍郎。你报太子登陆，为上你的命儿完不要下登城，一登难忘，战战兢兢亲征黄粱，陈元说严司令吹了机上，陈元说从此起看条山岗，陈元说只可两公斤公堂，陈元说美梦真苦毒，寒窗春来桃林碎，开场香火花满了厅堂，到前来去对花开尽，天亮公知腊梅带雪霜，喊你去高山流水情，明了
去参亲小妾家，惆怅是继父啥时息，陈双俏皮丹心悬挂，草堂陈佛般修下了死亡恩章。皇娘唐国台开人香，身上我一个先前死在三旦的逍遥，无忧无虑，无是无非，做什么并不敌，是郎真要到知。皇娘有一个李文李匡，弟兄双双出报朝堂，本在监参加山前有声闻受了吉祥村上一将向逃避，向前来老太的灯笼为他啥？把李匡斩首沙场，是前朝的忠臣良将，一个忠良有没有下场？下场来无下场，且听哀家说过地方，西瑞里有一个潘老潘将，李氏夫人替了皇娘，自竹林对山，孩子他的名儿万姑娘。龙思想堂江部郎，落平阳像个登山上，直到头来想一谁想，是忠良